谢谢您，谢谢您，谢谢。哎，辛苦辛苦。杨旭东，我们区处的。区处我们屏东。没关系，不要关系，过来没关系。我请杀了。林班长，辛苦林班长，辛苦。我答落落。对，辛苦。来，请点了，请点了。对，好，这也是我们同仁。哎，这我们的。哎，辛苦。这铅笔您，辛苦。我这50年的大水灾，哎，辛苦。这边带领一下，带你去参观一下，好不好？跟你们这边说明一下。我董事长，监管起来了，定来饮水啊嘞，4天没睡觉了嘞。这次淹到这么高，还有更高的。这边对，好。这个谢谢你，谢谢。我家50嘛，我应该大来这里多好。对，是那个。谢谢你啊，谢谢。这样清洗过了吗？还用红水去除。好，弄完再烘干再做风能测试。那现在是风干没？还没有。今天整个早上都在做清洗。大概3点以前就要开始烘干。那烘干风能测试 OK 的话，电一车啊，这个测试。哎。那这个清洗的程度，那个吼，来，每年那个小琉球也是啊，小琉球上次我要2台5000的，就说要环评，然后搞个2000的、1000的2台，然后这样完了。没关系，那个以后讲。这你说现有变电所要改善了，这是困难重重了，一定会供电，那边。对呀，还有我们处长几天没睡觉了，我们3、4天都没睡觉。睡得沙也感冒了。董事长也有抽水说，要3个单位组成一个小组来这边评鉴，看要怎么样来改善。好，叫他拜托一下了。那是不是董事长的慰问哈？是不是那个先看那个代表接受一下好不好？对，张姐经理，指挥官，这个不整体。谢谢。好，代表接受一下。大家这个是你们的居住的。蔡副座，没关系，这样在一起。3天没有吃饭，我都手机也2点这5房我现在开始交通通了，就弄一些比较营养的。我们处长要求太严格，是不是？好严格啊！因为时间是一个顾虑，所以大家辛苦一点。这供应的食物，对后续的供应哈，问同仁喜欢吃什么，尽量不要说我自私的。好，我们一个潘金发啊，潘班长他是好他继续再接着，他本来是已经待着。我们在讲对，我听到也是。我们台电厂也把台中的电器给你调上去，它是很正的。它本来就是核适那么重大功能，人家会累得漂亮。他后来也是供一个什么，就我那天见到他，我眼泪都掉下来，就跟你的感觉一样，眼泪会掉下来，就弄对公司弄那种就一个热爱，所以像那刚班长那个情形，报是的，下次有空来这个见见。好，谢谢董事长。处长，谢谢你太严格了。辛苦。处长太严格了。董事长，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这是淹水这么严重啊，对我们这些台电同仁说个话，鼓励一下这样。这5000年来最大的一个水灾在我们屏东区处。那这一次我们屏东区处受灾的用电户我们的用电的客户也是最多。那整个小琉球的一个供电变成大家所关注的重点。
林边这个变电所这次淹水，真的有我们这么热心、热爱公司，而且是热爱台湾的同仁一直在投入。那这么多天来都不眠不休，那现在抢修工作也是积极在进行，我是希望我们同仁能够再加油，给他们打气在这个最重要的阶段能够撑过去。那希望看看能不能在今天小琉球就能够恢复供电，那我们林边地区的这个附近的用电户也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继小琉球之后，能够享用到这个所迫切需要的电力。所以我再次的这次专程南下，主要是要替我们屏东区处的同仁，以及来这里支援的高雄区处、凤山区处的变电班的同仁给他们谢谢。谢谢他们对公司、对用户的这种支持跟关心。谢谢董事长，谢谢。辛苦。我在旗峰街那上修理给交工刚刚就关2天，快3天了。还有跟另外一个同事，他们所在这里关了3天。没有办法出去。对，卢总。我们再问一下那个凤山高雄的李班长，高雄专业好不好？代表来董事长的心意。好，谢谢。辛苦。那跟我凤山的好，班长介绍一下。现在是高雄是8位是8位，凤山12位。谢谢你。这2个梯次的变电都很强。对，这是凤山的陈主办领队。特谁？他非常认真他现在还没有我们以前有没有搞过淹水的这个变电站的修复经验？以前在新庄，林边有过嘛？那个高雄民族变电所也有。民族也有。对，也有过。对，上次那个什么象神台风那一次是不是？高雄淹大水那一次。欧流潭美台风，潭美。看看按小琉球那边有很多东西偷害，渔获敌我受不了，要拜托。来，那个董事长，我们请那个刚刚是高雄，现在高雄，刚刚高雄现在凤山了，刚高雄拿过了，高雄现在凤山的，主办人，高雄凤山一起来站个相，一起来站个相，班长一起来，班长来凤山一起凤山好不好？凤山区支援的，还有没有？还有凤山区支援的一起。来。凤山这次是第2个受灾户凤山那个断电的是第2个。我多一点啊，这是给服务所的，这是给服务所。几个人给大家照一下，服务所，服务所还有哪位？服务所那个谢经理，服务所。没水没电4天。他一个人在里面。靠你那个快没有电池的手机去联络。是高雄凤山，还有我们调度跟服务所。我的将来说，以后你应该那个区处要给你几个备用的这个电池万一董事长，还有他也在吉丰刚刚跟那个卢总一样关3天，不是他，他差点就飘掉了，烂兄烂弟，辛苦。